your defense, hold on!
Yes. Thank you.
九台东方银行队请求换人。不要紧啊，不要受到干扰，打起精神来。 Easy, easy, defense, defense! Everybody defense!
双方请求换人。 天津泰迪生活队第一节全队犯规，累计打5次。 九台东商银行队请求换人。 谢谢，谢谢金冠啤酒蓝湖Shadow。刚才呢，在比赛开始之前呢，曾经呢，我们是向我们的官方微博啊发送过照片。那还有几位朋友呢，没有领奖，请您中场的时候啊，中场和我们猜比分猜中的朋友一起来领奖，到这个场地中间，等到中场时间的时候，您可以到场地边先稍作等待，谢谢。 Motherfucker, I'm so good. I'm this, I'm so good.
Easy, defense, Come on. Defense! Defense!
快跑！这下可清楚了。天津泰迪生活队第二节全队犯规，累计打五次。哎呦，这个应该扣篮的。下一个努力啊！好样的！接下来就是柯达。
完事儿没？该我了吧？全场一起来喝的，光芒而红，光芒而红。远投三分。颜色九号托马斯，Easy defense， 防起来，防起来。好的，来。来春跟德云社开张啊，咱们没法看相声，这块看洋相声。Yeah! Go, boy, go! Go, boy!
是换人。来掌声送给李安。这时间我其实在想，一会儿会有多少人下来领奖。53，反差5分。
提醒大家啊，冲场时间不要吸烟。然后我们好像应该公布猜比分的结果了，是吗？有多少个？快点！还有，哎，快懂了！提醒大家啊，中场时间不要吸烟啊，即使出去的话，想抽烟的话到门外抽完烟以后再回来继续观看比赛。谢谢各位的关注。哎呀，他们走，他们走，都走啊！都走，哎，不行啊，一个地方还只能有一下，不多，总共就三下。我应该再试两下，扔到灯台外边去。要不要？想要站起来。我就坐着。因为什么？他站起来举的就是国旗。不对，你们要是女的，可以。但是说白了，我不是没有其他的啊。那你说男人不喜欢看女人，喜欢看男人是不是有病的？以后有机会啊，有机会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啊。说了啊，中场呢还有，哎，我那张大专场啊，中场啊，我们还有那个抽奖啊，还有刚才说了啊，那几位中国这个微博上中奖的几位朋友来到场地内，然后王鹏在哪儿？我要看看猜比分的结果到底是有多少。哎呦，对不对了？几个？十，将近十个。你啊，来。大象，但这个象呢是一个图片啊，大象和二象吗？然后大宝 ，surprise， 因为热爱。所以坚持做对头，哎呦，这名起的小屁孩儿 ，I do， 这是什么？真读不出来啊！我英文不太好，一串英文啊，最后一句是 SUFSUM， 我真读不出来。刘聪，亮晶晶 ，OK 了，下边没有了。亮晶晶，刘聪，这是英文 COCITO。三个单词我真读出来 ，I do， 小屁孩做沸腾，因为热爱所以坚持 ，surprise， 大宝，大象和二象妈。以上的这些朋友抓紧时间啊，来到场地内，抓紧时间来到场地内领奖了。这儿，对，快点，你下来吧，他是中奖的。慢点，我从那边下，别往椅子上踩。对，我那边干，对，别往椅子上踩，把都碰开了。来，这儿来，到这儿。奖品啊，价值500元的英国防护牙托，一个定制版的啊，定制版的英国防护牙托一个。其实呢，说了啊，跟上场比赛一样。除了猜中比分的，其他的朋友也有机会。总共十位朋友获得的是免费的运动牙托，怎么样来获得呢？输入百合口腔加姓名加电话到我们的吉林东北虎官方微信平台，前十位。获得的是由百合口腔为您提供的10个，每人一个免费运动牙托，百合口腔加姓名加电话，
百合口香加姓名加电话，现在抓紧时间发送百合口香加姓名加电话到我们的官方微信平台，前十的朋友也会获得运动牙托一个。好了，我们的报一报七已经好了吗 ？OK 了，好了，总共几个？四个是吧 ？OK， 好了，第一个啊，三、二、一，走。哎哎，看什么呢？报一报七一些。哎，角度不对。哎哎，不给，给吗？给吗？转过来点儿，你那个角度那偏，转过来点儿，来来来来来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真实在。OK， 好嘞，谢谢。第二对儿走。哎呀，认不认识啊？这请过来的还是强硬的。而且照相的认不认识？好了，第三段，哎哎，抱一抱，亲一亲，抱一抱，亲一亲，你看看人家这，哎哎，女孩子那么主动了，你去不去点水呢你啊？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抱的，抱一抱的，抱一抱，亲一亲，哎。别着急啊，别着急，看啊，还有三分钟，最后一对啊，最后一对已经锁定了是吧？来，三，哎，来吧，我不要剪刀手，我要抱一抱，亲一亲，不可以啊，不算，再找一对，不算，游戏标准抱一抱，亲一亲，对吧？哎，来了。还有人帮忙，哎哎哎哎哎，亲哪儿呢？亲哪儿呢？那小小朋友一躲开，少儿不宜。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抱一抱，亲一亲啊！亲的位置好像是下脑壳了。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我们得看清楚了啊！总有人打，再来，再来一次，最后一次啊，最后一次。哎，好了，以上的八位朋友四对啊，获得的是龙大红为您提供的精美礼包一份，现在到西台外去领取，西台外侧，现在啊，现在到西台外侧去领取。以上的八位朋友恭喜啊，其实在这儿啊，今天已经露出来了，我说过到这儿来带着自己媳妇儿，带别人的不好使，刚才有一个不行，绝对不行，一定要带着自己媳妇儿自己女朋友啊，带别人来，我告诉你，很多人看着的，而且这段是转播的，是公共即时公共频道、公共新闻频道来转播的，所以全省都能看到，不要犯错误。好了，距离下面的比赛开始还有一分半钟，谢谢各位，正常时间到此结束。
远投三分。防守防守，刚才问了一下技术统计，目前托马斯的数据是三分球五中四，这成绩非常不错。来，防起来，防起来。警告 ，Warning one。
Yes. Thank you.
天津泰迪生活队第三节全队犯规累计打五次。李文飞，防守，防守。安静，安静。
泰利生活队请求换人。掌声送给崔敬明。Thank you.
Defense, defense.各位注意啊，保守。
对，谁不动啊？九排东方银行队，请去换人。叶可奇啊，不要紧。第三节结束，95-5。我刚才看到裁员的口型是不要的。喂。确定裁员是这样说的。人家都蹲下，就你站起来。
换人。外援时间，我们先干扰啊。
等待看罚。看看结果，101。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来。全场一起来加油！主位都摆好。
防起来，防起来。加油！防守，防守，防守！大家一起来高喊防守！铜牌红，铜牌红！
九台东商银行队请去换人。来，掌声鼓励。规则来讲，教练员是不能进入到场地内的。天津泰迪生活队。
十四号队员犯规砸六次，天津泰鲁生活队换人。安静，安静。时间到。
还要撞围墙。九台工商银行队十四号队员犯规已达六次，九台工商银行队换人。掌声四位出战。Woo!
九台中央银行队六号队员犯规已达六次，九台中央银行队换人。陈威鼓掌七分，掌声特别大。Thank you.
防起来，防起来，动起来，动起来。注意安全啊！刚才说了啊，拍手先说了，很多带孩子来了，这个估计都哎呦，这姐俩还没走呢是吧？慢点啊，都注意安全，一定要看好孩子啊！包里的东西，有点名啊，这场比赛。我因为今天我们每个人都打得很好，非常的积极吧？好。